欢迎来到我们猫屋塔罗。今天呢，我们要给大家占卜的是天蝎座在2月份的一个运势了。那今天这个运势呢比较的特别哦，就是说如果你已经知道你的这个前任男友呢现在是有一个感情的状况了的话呢，那现在可能就是可以经由这个占卜去了解他心中的这个感情状况，或者是说他另一半的这个交往的状态，或者是感情的状况。那所以呢，你们是一定要确认你们前任呢是有这个感情状况的，那这样测的可能才会比较的准。那我们来抽出这一次的一个塔罗牌的情况。第一张我们看一下，出现的是第一个钱币国王，这有2张第二张呢是一个命运之轮，第三张我们看到宝剑钱币8，接下来这一张呢是一个圣杯1的一个圣杯手牌的逆位，然后呢是一个宝剑1的正位。最后一张我们抽一下，这是一张宝剑侍者，这是宝剑1，宝剑侍者。那牌面呢已经抽出来了。首先呢要跟大家强调说明我们呢是一个这个大众化的占卜，那如果没有符合的就不要去强行带入了，毕竟呢也是针对大众的一个情况。想要更加详细的这个私人占卜呢，欢迎到这边来跟我直接留言哦。当然如果是私信的话可能会更好一点，因为留言也是有看，但是可能不会经常的回复你。那我们看一下天蝎座的朋友首先呢，你的前任必须说他跟他现任对象应该是没有花很多时间去再相处，他并没有花很多时间跟这个对象在一起或者是说并没有花很多的时间跟这个对象有兴趣去共同的做一件事情，或者是共同去培养一些兴趣或者是花很多时间去见面这种约会他们有可能是远距离的，也有可能甚至是不同国籍的。总之你的前任对于他现在这种感情已经是感到厌倦了，可能没有这种吸引力了，所以说他现在这个阶段是会想要向外发展，会想要去接触更多新的人，或者是去接触更多新的更多的这种异性。那这是在天蝎座们你们的这个前任所产生的一个状况你们的前任对象呢其实基本上是一个可能是很怕无聊他们很怕无聊的一个人，他是很怕在一段感情当中一直在做同一件事情，没有这个共鸣的伴侣让他会觉得很无趣，所以说他们的对象可能就是偏向土象星座的，或者是风象星座的。那还有呢就是你这个前任可能他会比较重视他的这个一个未来的发展，或者是说他的这个事业金钱个人的一个人生的成就，也或者是说他们的对象会有这种情况。所以说这段感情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觉得有一点小开心因为我必须说可能他们在即将那段时间可能就会分手，那必须说天蝎座朋友他们有很大的机会会再度的回来找你们。这个前任将会很快的面临到分手的这个一个状况，那他很快可能就会来跟你联络。那这个联络呢不一定可能就是会回来跟你复合，可能就是来打探一下你的消息，想想办法跟你联络，看看你最近过得如何然后可能就是同时再去认识一下其他的新的异性，因为他们现在的心态就是比较不想要再困在任何一段关系里面，
想要去尝试一些新鲜的事情、新鲜的事物。所以说你是不是想要跟前任复合，那就是你的决定咯。你要自己再去慢慢的观察，因为他不见得一定就是会跟你去复合的，但是你们之间能够互动的好的话，其实可能也会有这个机会。但是我只能说他们目前对于他们的这个感情状况啊，目前是不是很满意，也没有兴趣想要说再继续在一起。可能就是远距离也有可能就是并没有花很多时间。所以说天蝎座的朋友其实要注意一下这是你们前任在他们就是近期2月份可能发生的一个感情状况的一个发展，有可能会再回来跟你联络的。但是你呢就是刚刚也是说过的，你们就是要慢慢的去观察了，是要继续的再跟他继续下去，还是说那就去找新的人吧。因为其实他们也是不想要再去困在一段关系里面了。那这就是天蝎座的一个占卜的结果，一个状况。好，那我们这一次的占卜呢到这边就结束了，希望你们能够看清楚哦。那我们就下一期